今天我们要讲为什么、神的心意是教会。今天很多的基督徒都觉得为什么要上教会，为什么要存在教会。今天这个时代非常的方便，以前教会对西方人来说是他们生活文化的一部分，但今天、西方人越来越多的离开教会。欧美许多名义上的基督徒他们不再上教会，欧洲的教堂变成旅游胜地，变成一些指标性的建筑物，但里面几乎没有对神的一个敬拜。今天的科技这么发达，电视打开就有好消息频道，就有台湾最著名的讲员，最好听的讲道，可以给我们鼓励，给我们帮助。既然如此，为什么要有教会？为什么我们还要上教会？这段经文他讲到，教会不是人的 idea， 不是人的想法，不是人所想出的一个组织。教会是神的心意。以弗所书第二章讲到，一开始我们因为耶稣的救恩，我们被耶稣从黑暗跟罪恶里面拯救出来，我们有了新生命。接下来讲到这些在犹太之外的外邦信徒怎么样当登犹太的基督徒合而为一。犹太人他们有一种说法，他们说上帝创造外邦人，就是犹太人以外的人，怎么样，是拿来做地狱的燃料的。他们想象中地狱是充满了烈火，烈火教会烈火。他们说外邦人的创造，神创造外邦人是因为拿来做地狱的燃料的，然后燃烧那些作恶的人。他们说外邦人，如果一个孕妇他们在临盆的时候遇到了困难，你千万不要帮助他，如果你帮助他的话，你就是让这个世界又多了一个外邦人，这是罪恶的事情。所以犹太人是这样子看外邦人的。这个礼拜我们在查经的时候讲到犹太人看外邦人，他们都说外邦人是狗、好像我们以前都说西方人是洋鬼子，洋鬼子这样，他们是这样的一种看法的。所以在以弗所书第二章的中段，保罗讲到因着耶稣的爱所成就的教会，犹太人可以跟外邦人合而为一，教会是神的心意。但我说今天我们很多人不信任教会，以致今天很多人在教会之外，很多的所谓基督徒在教会之外，我们可以在家里面打开 QTV， 我们说我们在一个广大的广义的宇宙性的一个教会，只要我有在听神的道、唱诗歌、敬拜神，我就是教会啊。今天很多人有这样的 idea， 但我不认同这样。我觉得教会，你也许可以像在 IN， 我们的 IN 教会黑漆漆的，很 rock， 很摇滚。我看到他们最近一个这个宣导的一个影片呢、他里面访问一个 IN 的姐妹，这个姐妹她说 ，IN 很黑 ，IN 很暗。所以呢，你在这里可以没有人看得到你尽情的专心的敬拜神。我去过 IN， 我就觉得我很讨厌很黑的地方、很暗的地方。我很讨厌去很黑很暗的餐厅吃饭。同样的，我也不喜欢去很黑很暗的教会。可是那是一个教会，也有人在职场也有一个教会。他可能因为他在服务业里面，他周末没有办法聚会，可是他们基督徒的老板给他们在餐厅里面有一个敬拜的处所，那是一个教会。我是说，不论你在什么样形态的教会，你要归属在教会的团体里面、群体里面，你不能是一个孤单的一个人，因为教会是神的心意。可是我说，今天很多的基督徒不信任教会，看见教会很多的缺点。我想那是因为教会没有好好的被建造起来。教会不是天生完美的，教会可能到至终见耶稣的时候仍然充满了许多的缺点。但今天保罗透过19-22节这段经文，我想神给我们启发，教会不再是尚未或从未被建造过，教会可以好好的被建造起来。以弗所书2:19一开始，保罗说，这样你们不再做外人和客旅，是与圣徒同国，是神家里的人了，不再是外人，不再是做旅客的。什么是旅客呢？什么是游客呢？旅客跟游客因为美景
或者因为美食，或者因为美好的旅游的体验跟经验，他们去到一个地方，可是那个地方不是他的家，那个地方不是他归属的处所，那个地方他觉得游览过之后，最长欧洲十日游、十五日游，你怎么样？就要回到台湾，台湾是我的家。旅客因为美景、因为美食、因为美好的旅游体验，他到那个地方。保罗说：“我们不再是客旅。”保罗说：“我们也不再是外人，我们不再是外国人。”这边的外人，原文里面就有外国人的意思。以前我在美国留学的时候，我读神学院，第二年的时候我到一个华人教会去实习，这个教会也不大，可是教会很有人情味。那个教会里面，我们在那里生了孩子，我们在那里被照顾，我们在那里好像不是只是付出的，我们觉得我们在那里得到更多。那边有很多的妈妈，爱主的妈妈，非常非常的照顾我们。而且那个教会跟我们这个教会很不一样的是，他们都没有小孩，他们小孩可能都已经大学了，而且那些 ABC 第二代他们不会留在华人教会，因为他们已经不习惯华语的教会，他们反而对讲英语的教会他们会觉得比较亲近。所以那边没有小孩，我们唯一一个 baby 诞生了，哇，他们真的是当作宝贝一样，这个乐多每天带到教会就不用管了，就数十个妈妈在招呼他，在爱护他这样子。那个教会对我来说很蒙爱，很亲近，很受关怀。他们也很希望我们毕业之后干脆就留在这里。你知道在北美，特别是在加州那边，很多华人教会他们都在找牧师，他们就觉得哎，我们感觉很有默契，感觉很亲近，很希望我们可以留在那。美国蛮好的，特别加州那边气候非常的好。台湾我觉得气候最好的在台中，可是台中的气候哇，比起那边我又觉得差很多。那边夏天也很热，可是到晚上的时候非常的凉，都不用开冷气，我们晚上睡觉只要把纱窗打开，摆一台风扇在那里，把风这样吹进来，哇，晚上比冷气还舒服。而且你打开纱窗一整晚没有蚊子，对面没有蚊子，我觉得那边非常的棒，我很喜欢那里的环境。我也知道为什么很多人留学接下来就会在那里娶妻生子，留下来就业，然后就变成美国人。可是对我来说，最后我要回来，因为我的家在这里，我的家人在这里，我的归属在这里。我觉得那里再棒，我却没有真正家的感觉。我不知道今天对我们来说，保罗这段经文有没有对我们提醒，我们是外人，我们是旅客，我们只是为了美好的体验，我们只是为了来来去去，而没有一些归属，而没有跟这边的人产生真实生命的连结，那我们会非常的可惜。我们在牧会，我这几年我看到很多人来来去去，我也看到很多恶质的外国人。前一阵子不是有一个新闻吗？有一个英国一个商人叫林克尹，他在台湾酒驾撞死人，然后怎么样就潜逃出国。不过英国的法庭呢非常的这个有道义有义气，他就审判他要引渡回台湾，而且他要对这个家属赔偿900多万台币，而且他要在台湾服刑。现在好像还在一个上诉跟抗告的一个过程，但第一审是对我们非常有利的。也有很恶质的外国人，他们来搞得一团乱，他们对人有伤害，他们来来去去，他们弄了一些 trouble， 他们就赶快拔腿就跑了。我们是什么样的人呢？保罗说我们不再是外人和客旅，是与圣徒同国，是神家里的人。今天我从三个方面跟各位来分享，如果神的教会被好好的建造，今天我相信基督徒不会对教会没有信心，而且神的教会被建造，对我们个人的生命会有极大的祝福。这个三部曲分别从被建造成为神的国，成为神的家，成为神的殿，三个方面，三个图像来分享。我们被建造成为神的国，保罗透过第一个图像说到教会需要被建造。一个没有被建造的教会，当然理所当然的你会对他失望，你会不自觉的变成外人，变成客旅，你会无法委身在这个群体当中。
但神对教会有一个心意，或者说神对基督徒有一个心意，你不是个体户，你不是自己一个人好就好，你不是来这边只要听到好的道理，让我们生命好像被建造起来，或者很多人期待的是我教会听到一个道理可以帮助我什么，拥有更完美的人生。我想那不是神最主要的心意。神呼召我们得着救恩，接着就是呼召我们成为一个群体。这个群体的第一个图像，第一个特征，它是被建造成为一个上帝的国。上帝的国，上帝的国，我们很多的时候分享，它不是一个地区性的，它也不是一个组织性的，它也不是一个单一的民族。对当时的教会来说，对以弗所的教会来说，不只是犹太人，有外邦人，有各式各样的人。对以前的以色列人来说，所谓神的国就是指我们，就是指以色列这个国家，就是指以色列这个民族。但今天神的国不是单一的民族，也不是单独的一个区域，好像在耶路撒冷，好像在以色列这个地方。今天全世界古往今来都有教会，教会不是一个组织，哦不，应该说神的国不是一个组织而已，教会是神的国的一部分，但这个组织不全代表神的国。这边保罗说到，你们不再是外人和客旅，是与圣徒同国。保罗说教会的第一个图像就是神的国，神的国不是地域性，也不是单一民族，也不是一个组织。那神的国是什么呢？神的国重点不在区域，也不在单一的民族，而在乎谁在治理这个领域。神的国的意思就是上帝在治理，亲自治理一个领域，神的主权彰显，他可以小在一个人的身上，在我的生命里，我的生命里有上帝的主权吗？如果有，我就彰显神的国。他也更在一个群体里，这个群体的多数人，这个群体的全部人，都把神的主权，把神的心意，都让神完全的来治理我们的生命，这个地方就彰显神的国。一个教会没有彰显神的国，会让进来的人失望，会让处在这里的人失望，因为这里的人我行我素，这里的人没有遵从神的心意，这里没有神的主权在当中，那会有很多的混乱。所以第一讲到神的国，意思是这一个群体他完全的听从顺从，他遵从神的心意，从小至这个群体的一个人，到这个群体的全部。所以耶稣有一次他在传道的时候，有人就问耶稣说，神的国在哪里？我讲过很多次，他们对神的国有一个想象，但耶稣只告诉他，神的国不是你说的在那里，也不是你说的在那里，也不是你看见的好像那样，也不是你想象的就是那样。耶稣说，神的国就在你们当中，神的国就在你们心里。神的国是无形的，只要有神的治理，神的主权小在我的生命里面，他掌王权居首位，我就彰显出神的国。至少他要在一个群体里面，在教会彰显出来，那就是神的国。第一部曲是教会要被建造成为神的国，这里神在这里掌权作王，这里的弟兄姐妹神的百姓顺服他。基督徒的生命的成熟度是跟顺服的成熟度，是跟顺服的一个比重是成正比的。意思是说，越顺服的人，你的生命其实是越成熟的。基督徒的生命不在乎你信主多久，基督徒的生命也不在乎你圣经读多熟，基督徒的生命也不在乎你在这个舞台上你多会唱多会跳多会讲。基督徒的生命成不成熟，完全的在乎你对神顺服的程度，这是成正比的。神的国有没有彰显在我们生命里？神的国代表这位国王有没有在我的生命里掌权做主？教会要被建造成为神的国。今天很多时候，我们对顺服有一种恐惧。当我们看到圣经的一个道理、一个命令，当我们在小组查经的时候，有人分享他这样子来回应神、顺服神，我们心里第一时间的回想跟启发，
不一定是我也要欣然而行，我也要跟着做。我们心里有时候产生一种恐惧。我记得以前，你知道吗？我们传道在讨论的时候，我们说教会的这个财务状况不好，我们应该多讲一些关于奉献的道。可是我们讲的不多。我记得去年我们大概讲过一两次，然后就有姐妹跑来说：“你这样讲真的太严厉了，你这样讲真的是让我觉得太难做到，你这样讲真的让我觉得有压力。”有时候对于神的一个命令，我们第一时间反映出来的是恐惧跟害怕。可是耶稣他不是这样说。如果你看得到这两段经文，可以请你跟我一起读约翰福音十四章啊，我们一起来读，请。有了我的命令有遵守的，这人就是爱我的，爱我的必蒙我父爱他，我也要爱他，并且要向他显现。约翰福音十五章，我们一起读，请。你们若遵守我的命令，就常在我的爱里，正如我遵守了我父的命令，常在他的爱里。这是耶稣在最后的晚餐讲的一大段话里面其中一个很重要的部分。耶稣要离世了，耶稣要离开了，一个人要离开了，要讲最重要的事情。耶稣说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遵守神的命令，你就爱神，你就蒙神所爱，你就要经历神，你就要住在神的爱里面。耶稣说遵守神的命令等号等于爱神，爱神等于遵守神的命令。很多时候我们对遵守神的命令有一种恐惧，我们觉得神一定会害我们，神一定会让我很惨，我这样做了一定会很糟糕。可是圣经讲的不是这样子。我也按照圣经的教导将来教我的女儿。我常常跟热多说，你爱不爱爸爸？她说爱。爱爸爸要怎么样？要听爸爸的话。然后我就反复的教育她，听爸爸的话就是什么？就是爱爸爸。爱爸爸要怎么做？就是听爸爸的话。我就按照圣经的教导来教导她，因为我希望她顺服听从。特别在她未成年之前，神设立父母成为遮盖跟保护，神透过父母指引儿女走当行的路。所以儿女第一时间要学会顺服，因为这是神所设立的权柄，在他成年之前。那我告诉他，你听从爸爸的话就是爱爸爸。他知道我很爱他，可是很多时候他不一定能够听从，他会有自己的意思。我反复的教育他，很多时候上帝也是这样在教育我们。上帝的主权要彰显在我们生命当中，是我们愿意顺服，否则就没有上帝的主权，这个君王并没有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掌权做主。很多时候我们不敢顺服，可是上帝要我们在他的爱中是没有恐惧的，自由的，能够顺服，那个在于对上帝的信任。当我女儿乐多她越多时候感觉到她听爸爸的话，经历到许多的好处。爸爸跟他说这道菜你一定要吃，小孩子很奇怪，他一上桌他就知道哪几道菜他不要吃，可是事实上那很好吃，而且你知道他只要吃到了他就会吃第二口，但是他只要一上桌他就知道那道他不要，可是你就反复的逼他，最后就说你要不要爱爸爸，你要不要听爸爸的话，他就很不甘愿的吃了那个第一口，接下来他就他就开始吃第二口，因为很好吃，爸爸不会听，不会骗他，听爸爸的话绝对有好处的。如果我们对上帝这位天父有这样的一个信任，顺服会在一种自由里面，顺服会在一种没有恐惧里面，顺服会没有这么困难。我在我自己生命当中一直到今天都成为传道人，顺服都是一直在学的功课。读到一个圣经的话啊，要爱人啊，要付出啊，要奉献，不是金钱，全人全心全所有，总是觉得自己做不到。可是什么时候我顺服的时候，什么时候我就蒙福；什么时候我不顺服的时候，不是说上帝就会拿一个棍子拿一个皮鞭等着要抽我，等着要让我尝到一切的苦果，让我真的衰到爆，一切不好的事情都因为我在当下没有顺服，我就被上帝恶整。不顺服的时候，我经验到原来这个结果我选择的是次好的而不是上好的。
上帝是充满爱的父，他是我们在天上的父，他充满了爱，他要我们顺服。很多时候我们信心不足，没有办法顺服的时候，他不会接着拿一根棍子，他不会要恶整我们，但是他一定会让我们知道那个结果，原来我选择的不过是次好的，我把上好的 miss 掉了，失落掉了，我没有去选择上好的。今天教会要被建造，每一个在这里的弟兄跟姐妹生命里要被建造起来，是神的国，有神掌权，我们愿意顺服。接着是这个团体也是一个神掌权彰显神的国的一个团体，教会第一步骤就被建造起来。我以前有帮一个年轻的弟兄姐妹来做婚姻辅导，他们其实已经住在一起，他们在信主之前他们已经住在一起，信主之后他们被神改变。我在跟他们做婚辅的时候觉得非常的愉快，因为他们非常的听命顺从，他们对于所教导的他们会觉得这都很宝贵，对他们有帮助。那也因为他们即将要结婚了，所以就是我们对于这个未婚男女同居啊，在今天这个时代真的是非常普遍，没有性关系没有同居的是异类，是非常稀有的。在这种状况底下，只要你信主了，你赶快的结婚，那感恩。他们本来也是这样计划，可是结果呢，这个家人不同意，这个家人非常的反对，以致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决定怎么样，我们再等一阵子吧，这一阵子不是一两个礼拜，这一阵子好像半年一年，而且都没有一个定数的。那时候对我来说也是一个挣扎，我就鼓起了勇气跟这个弟兄说，某某啊，你如果要这样子的话，那我就劝你，你们就等等爸爸妈妈，但是你们现在要分开来，你们不要住在一起。你知道讲这种话对很多人来说很困难，经济上就第一个考量，他们都不是两个人赚很多钱然后各住一个地方。这一阵子帮明灵传道去找套房啊，找那个可以住的地方，我发现台中的套房都很贵，好一点品质的8000破万的都有。后来我想啊，难怪，因为很多套房怎么样，男生就找女生一起住，女生就找男生一起住，情侣住进去一人负担一半，10000块不会贵啦，因为这已经是非常普遍的。所以当我在讲这个话的时候，我觉得对他们其实也有一个挑战，我知道，但是在我们一个相处的过程，我知道，我相信他们愿意顺服神。没错，弟兄听了我这番话之后回去就苦恼了好几天了，但他愿意顺服，顺服的时候就蒙福。没多久，很奇妙的，他们也觉得很奇妙的，哦，这个本来反对的父母突然变得欣然接受了，打电话回去，哎，怎么讲话感觉都不一样了。没想到这个事情就很奇妙的、很顺利的成就了，他们也结婚了。很多时候我们没有办法第一时间顺服，我们觉得这种状况神要我这样做很困难，可是当我们愿意凭信心去回应神的时候，我觉得神都会为我们很奇妙的开路，让我们选择到那个上好的，让我们把那个次好的丢在一旁。第一，教会要被建造起来成为神的国，就是有那一位君王在我们的生命里做王掌权，而我们可以顺服他。第二个重点呢，教会要被建造起来是要被建造成为神的家。第二个保罗给我们的图像是神的家，一个教会如果有家的氛围，有家的感觉，这个教会也会被慢慢的建立起来。相反的，一个教会不像一个家，外面的人里面的人，外面的人进不来，里面的人留不住。保罗在这边说，你们不再是外人和客旅了，19节，是与圣徒同国，是神的国，是神家里的人。第二个，教会被建立起来是被建造成为一个神的家的一个样式。一个家首先要有大人，跟你旁边的说，你的家有大人，家里要有大人，家里不能没有大人，家里要有那一位天父。在神的家里面，你要很深刻的去感受天父的爱，天父他为父的心。我们在这里没有一个人是无父的孤儿，我们有爱我们的天父，有了他，我们不会再茫然的无知的过自己的生活。
有了它，我们蒙神的爱，我们的生命会被引导，享受在跟天父爱的关系里。天父这个形象，很多时候我跟自己的儿女的相处过程中很深的去感受。虽然人家说孩子这么小的时候你可以这样子，以后他就不再这样子，要好好珍惜。前几天中午平辈打电话来，然后接着他说乐多要跟你讲话。乐多讲话拿过电话第一时间就说，爸爸你有没有想我？我就说有啊，我好想你。然后那时候明灵传道坐在我前面办公桌，他就说Oh, so sweet。 我说我有想你，我说我爱你。我跟我女儿常常会说我爱你，她也会说我爱你。然后品贝都会说哦，肉麻到受不了。每次出门的时候乐多都会要跟我抱抱，而且她会哭，她会说我会舍不得你。可我说爸爸只是到教会，烈火教会只是，你知道吗，这边到我家你知道走路多久吗？只要一分钟。只是到烈火教会，但她真的就哭了，她说爸爸我会想你，然后就要抱一下。然后每次送他去幼稚园的时候，我们去年到今年夏天已经读两个学期了，他上学进门还是会哭，他说可是我真的很想你们。可是他一进去他就很正常，全天都很正常，老师都觉得他是最怪的一个小孩，因为那种小孩哭啊就一直哭就乱闹啊，然后就很难被安抚。可是他只要一进到教会，只要我们消失他就正常，就非常开心玩一整天，因为他真的想我们，真的爱我们。我想这应该遗传了。我跟品贝都是那种跟家人只要分开就很舍不得。我小学的时候最快乐的事情就是去我奶奶家，小时候我奶奶抚养我长大，小学以前我都跟奶奶住一起，小学之后我每个礼拜周末还要去奶奶家，礼拜六去礼拜天回，寒暑假也要住在奶奶家，觉得跟奶奶非常的亲。每次我记得我要从奶奶家离开的时候，从客厅走到门，我就会说奶奶再见，姑姑再见。那时候我小学就要讲个七八次，然后关门，奶奶再见，姑姑再见，然后按电梯，奶奶再见，姑姑再见，大概讲十几次。我就是这样的人，品贝也是类似这样的人，所以你看我们生出来的小孩一定就是这样的人。我们跟我们的天父，我们想他吗？我们爱他吗？我们跟他难分难舍吗？我们渴望永远都跟他在一起吗？这是神的家，神的家有大人，神的家有爱我们的天父，可是我们爱他吗？我们回应他吗？我们渴望跟他待在一起吗？被建造成为神的家，第一我们要感受天父的爱，我们也要回应他。天父爱我们，天父引导我们的生命。很多时候我们不跟随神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的生命就落在陷阱跟网罗当中，就遇到很多的困难跟挑战。我们就发现我们原来真的是很无知。但很多时候我们跟随天父的时候，我们发现是一场冒险，但是非常的值得，但是非常的有意思。我记得我跟各位分享过，过年之后就是元宵节，今年元宵节我就带乐多我们去这个文心森林公园看灯会，但是觉得有点失望啊，灯不多，摊贩很多，而且摊贩卖很贵，东西不好吃，觉得奇怪，办这个活动是在盈利吗？赚钱吗？啊，也有一些小孩游玩的设施，就有一个旋转木马，哇好贵，玩一次要100，玩不下去。后来还有一个很像太空梭的，它门关着，好像要200-300块你就可以付门票，然后你就走进那个太空梭，它大概里面就有一些电视啊什么，你就可以身临其境。可是你一看到那边的设施，你就知道都是怎么样，感觉在骗钱的。所以乐多一直说他要玩，就不给他玩。我说那不好玩，那真的不好玩，他不相信。对他来说，那一看起来就超好玩，但我没有让他玩。后来没多久，隔一几天呢，我就开车载他的时候，他又在吵。他说：“爸爸，我们再去那个灯会好不好？我很想玩那个东西。”我就说：“乐多，那真的不好玩。不然这样子，爸爸有空的时候，我们今年一定会带你去乐园，好不好？”他说：“乐园是什么？”我就开始跟他形容，把我曾经去这个什么六福村啊、剑湖山啊，想象一下跟他形容。他就
好像没有办法想象，但是好像慢慢被我说服了，就没有再吵了。那的确今年三月的时候就我们就带他去这个远雄的这个海洋公园，在这个花莲，那前一两个礼拜带他去剑湖山玩，哇，他就觉得原来这是真正的乐园，跟那个灯会里面那一个设施真的差太多了，天差地远。很多时候我们就像那个孩子一样，我们跟天父吵着说我要这个，就是这个，可是那明明其实天父知道那个很不好玩，你真的不懂，你就是孩子，你的想法，你的观念，你的世界就是那么小，你能想象的就是这个样子。可是天父要带我们去一个乐园，是比剑湖山，是比六湖村，是比海洋公园还要对一个孩子来说更难以想象的，充满了乐趣。生命就是一个旅程，就是一个冒险。我们的天父是这样带着我们，这样爱着我们的。你要知道，在神的家里面有这样一位天父，你就蒙爱，你就被引导，你的生命不会活在一个无知里面。另外，我们被建造成为神的家，不止家里面有大人，我们怎么样？互相做家人嘛，这个非常的简单的道理。我们互相做家人，可是这个概念，当人越长大的时候，就越难被落实。我们进到一个团体的时候，我们很容易带着我们过去的习惯。今天的社会，台湾的社会，特别在城市里面，人跟人之间非常的疏离，因为可能我们出于想要保护自己，到一个地步我们已经习以为常了，或者我们觉得我们已经够大了，我们不需要再多建立一些人际关系。对我们来，很多人来说，人际关系可能等于很麻烦、很累、很费时，而且怎么样，结果常常不好。我不知道你心里有没有这种谎言，特别对越大的人来说，人际关系等于很累、很费时、很辛苦，而且结果怎么样？通常不好，都是吵翻的。可是神要我们在这个家里面，不只建立关系，而且要做真实的家人。你跟人之间不能有一个距离，你跟人之间不能戴着面具，你跟人之间过去疏离的习惯也不能带进来。这不是一天可以造成的，这也不是不费心不费力就可以达到的，对我们传道人来说都很难。我们好像都被期待是做一个很有爱心的人，传道要照顾大家，可是对我们来说都很难。尤其教会有时候都有奇奇怪怪的人进来，让人发现自己的爱心也很有限，或者自己的爱心也有被利用的时候。可是神要我们互相做家人，做家人不容易，所以有这样的一个次序，先要被建造成为神的国。如果这里的每一个人的生命不是主在掌权，主说去爱，你又不想爱，你又不想顺服，那就很难爱下去。我跟淡江教会立群传道，我们是很好的朋友，他每次碰到我都要开玩笑，他说大鹏，我看到你我真的是爱不下去，我都要用基督的爱来爱你，如果没有神的爱在我的里面，我看到你我爱不下去呢。当然我们是开玩笑，我们很好的朋友，我们彼此相爱，但在这个玩笑里面告诉我们一个真理，没有基督的爱在我们里面，爱不下去。这里的人，这里有你觉得可爱的人，但这里一定有你觉得很不可爱的人。可是神对教会的心意是合一，是彼此相爱，是像家人一样的爱。家人就是你不管怎么样吵架，你还是家人，你还是在这里，你们还是一体的。神对教会是一个家的概念，是一个家的图像，是一个家的心意。不止家里有大人，家里的弟兄姐妹们要彼此相爱。家有家的味道，家有家的感觉。我前几天才跟一个弟兄在吃饭聊天，我们就聊到妈妈味，他就说小的时候不感觉妈妈煮的怎么样，都吃习惯，等到长大出去当兵出去工作，离家一阵子，偶尔过节回家，一吃到妈妈味就感觉很好吃很好吃。我们这阵子前阵子这个过节吃粽子啊，端午节每一家我都看他们的儿女都说要妈妈包，一定吃习惯妈妈的粽子，品辈也是吃习惯妈妈的粽子。我们家没有包粽子的习惯，对我来说每一家都很好吃。哦，传道人就有这个福利，有时候人家送你粽子都觉得很好吃。可是有了妈妈味，你就觉得只有那一味好吃，
因为你对那个味道有一个童年的记忆，有一种很深的归属。今天在这里的菜可能不是在宴会里面的，可能不是山珍海味，可能不是阿基斯做的，可是这里的菜对你来说有没有家的味道？有没有妈妈味？你在这里吃神的粮的时候，神的粮就是神的话，在这个讲台上发出来的时候，在小组的聚会里面彼此分享的时候，在我们上课学习的时候，这里有没有一股妈妈的味道？有没有一个家的味道？有没有一个味道让你觉得归属？我就是要这一味。我每次跟品贝去吃饭，前几天我们又去一个早餐店吃早餐，常常去那家，我们大概就那几家跑着吃。突然我就跟他说：“哎，老婆，我们之后不要再吃这家啊，我觉得吃腻了。”当我讲完，我就觉得，哎，教会也是这样。如果教会好像也只是一个餐厅一样，我就会看到很多的人来来去去，这里对他没有家的味道，没有妈妈的手艺，那他吃腻了就会离开了。很多时候对我们是不是这个样子？我希望我们在这里，我们不是要端出完美的菜色，我们不是要好像跟很多的餐厅一起竞争，但我们在这里可以彼此归属，我们在这里可以有一个家的味道，妈妈的味道在这个当中，那我们就有一种家的连结，彼此就会真实的成为一个家人。前几天我跟一个弟兄在吃饭，我就跟他聊，哎，我说某某弟兄，你知道那个另外一个某某弟兄啊，其实他很喜欢你，哦，我不是那种喜欢，我说他很怎么样，他很看重你，你的话对他来说有特别的分量，你知道吗？他就想一想，我就说你看这个什么事情你有没有想到，他说哦对哦，我就说所以啊，你有时间要关心这个弟兄，你要多跟他讲一讲这个什么什么，你就好像他的兄长一样。他就哦有那种感觉，然后讲完之后他就说，你怎么好像跟我讲的好像在交代后事一样，把这个弟兄托付给我。可是在那个对话里面，他就感觉到这个是家，我是一个兄长，我们不是没有关系的，也不是只有传道人可以关心某某，或者某某也只被传道人关心。如果我们彼此之间不是家人，没有真实的关系跟关心的话，传道人有三桃六臂也没有用啊。我为什么跟那个弟兄讲到这个弟兄？因为这个弟兄哦，他只听这个弟兄的话，我这个弟兄他不听的，所以我就托孤啊，他就说我在交代后事。但是我们彼此感觉到这是一个家，所以教会要被建造起来，首先要成为神的国，有上帝的主权，我们要顺服。第二个就是要被建造成神的家，家里要有大人，我们要彼此做家人。最后呢，神的家、神的国都被建立了，那就要被建造成为神的殿。第三个图像，第三步就是被建造成为神的殿。这三步都达成了，教会就被建造起来。经文里面讲到，不再做外人客旅，是与圣徒同国，是神家里的人了，并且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有基督耶稣为房角石，各房靠他联络得合适，渐渐成为主的圣殿。这个圣殿呢，第二十二节描述是圣灵的居所。第三步就是被建造成为圣殿，有神的主权，有基督在这里作王，家里有大人，有天父，彼此做家人，那神的殿就可以渐渐的被建造起来。当保罗在讲这段话的时候，以弗所的教会的信徒是非常熟悉的，在犹太人的历史里面曾经出现过两个或者说三个圣殿。第一个圣殿是所罗门所建造的，但被摧毁了。当犹太人整个国破家亡被掳之后，他们回归，他们建立了第二圣殿，是他们的领袖所罗巴伯带领他们建造的。在耶稣的时代，希律王就是那个大希律王，要杀耶稣，耶稣还是小 baby 的时候要杀耶稣的那个希律王，他也开始把这个圣殿开始扩建扩增，盖得非常的华美，以致你在福音书上你看到有一次耶稣跟门徒在讲话的时候，耶稣跟门徒说，你们看这个殿这么漂亮，但你知道有一天这个殿里一块石头不会留在一块石头上，
对当时的门徒来说，这非常的不可思议，因为那个殿太华美、太宏伟，它的一块石头，根据文献的考察，比盖金字塔的一块石头还要重两倍大，还要比金字塔石头大两倍以上，重两倍以上。西律所盖的这个殿是人类建筑史上的一个奇迹，这么华美的一个殿。所以对当时在读保罗这封信犹太人来说，他们很熟悉所谓的圣殿。对读保罗这封信的外邦信徒来说，他们也很熟悉什么叫圣殿，因为这里叫以弗所书，写给以弗所教会的这群人，他们住在一个城市叫以弗所。以弗所最著名的就是一座神庙，叫雅迪米女神的神庙。这个神庙在人类历史上的记载是人类建筑史上七大奇迹之一。七大奇迹我没有办法跟你一个一个讲，我记得有金字塔，有这个巴比伦的空中花园，然后也有这个在以弗所这个城市雅迪米女神庙，它也是非常的宏伟。所以呢，对保罗读者来说，讲到圣殿他们非常的熟悉。保罗说，你们要被建造成神的国，你们要被建造成神的家，最后你们要被建造成神的殿。这个神的殿的根基是使徒和先知，这个殿的房角石是耶稣基督。我先来讲房角石，房角石的英文就是 cornerstone， 就是角落的石头啊。我以前不太懂什么房角石，是不是地基吗？后来我去查，房角石是这样，一个建筑物它是最大的一块石头，而且它真的就在角落，它把两面墙连接在一起。如果你去读以弗所书的中间那段经文，保罗说两下外邦人跟犹太人合而为一，两下好像这两扇墙因为房角石而连接。以前的墙，以前的房都是一砖一瓦叠上去的，房角石是最大的那一块，它是一个基础，以致这些砖瓦可以叠在上面，非常的稳固，他们不会遭受了打击就崩溃了。Cornerstone 角落这块石头是最大的、最稳固的，是基础。保罗说，神的殿被建造起来，有一个基础是耶稣基督。我们认同福音，这是我们生命的信念，这是我们生命的拯救，这是我们生命的唯一。我们认同耶稣基督做我们生命的救主，做我们生命的王。这个是房角石，教会要有这个房角石。教会不是为了彼此的关系而已，教会也不是为了做善事，对这个失落的世界做善事而连结在一起而已。教会是因为有耶稣基督这个核心的福音跟信仰而连结在一起。前几周，上一次我讲到大卫大战歌利亚，整篇信息的结论是讲到福音。大卫预表耶稣基督，他带来拯救跟得胜，以致我们生命中最大的敌人歌利亚，罪恶、黑暗的权势、世界的牢笼可以被击溃。在这样的一个故事里面蕴含福音的核心，我就讲完了这篇道。我知道很多人都反应，哇，非常的难懂，非常的深奥。但当中有一个弟兄啊，应该不是说弟兄，有一个朋友，他一阵子就会来我们教会，他说我很喜欢教会的氛围，我很喜欢教会的人，我很喜欢传道你。他每一次来都要请我为他祷告，祷告完他才走。他在他的公司算是一个中高阶的主管，他还没有信耶稣，他很多的宗教都接触过，实际的参与过，而且非常的了解。他觉得基督教感觉对他来说是非常优等的一个宗教，所以他喜欢来，可是他还没信耶稣。当场讲完那篇道之后呢，他就跟我讨论，我们讲的重点是福音，是耶稣，但他听到的重点是关于管理跟统御的。他说，哇，大卫跟歌利亚两边都派出这个最强的，所谓这个擒贼先擒王，只要先把那个最强的怎么样杀掉，哇，敌军就溃散了。所以那个什么样，这个歌利亚所代表非利士人，因为歌利亚被打败了，哇，就全军就怎么样落荒而逃，以色列人就打了一个胜仗。他看到的重点是这个，他感觉今天的信息核心部分就是这个。那是因为我们没有一个同样的房角石，我们没有一个同样的基础，我们的生命不能真正的连结在一起。我爱他，他也很喜欢来教会，
他是很好相处的一个人，他不是所谓来来去去很怪的人，教会都有一些很怪的人，可是他是一个很好相处的人，一个弟兄啊，一个朋友。可是我发现每一次我跟他讨论到信仰的时候，到一个部分就会卡住，因为他没有办法认同耶稣是唯一的救主，耶稣是神。他觉得在宇宙万物当中，也许冥冥当中都可以找到那股神奇的力量，带来生命正向的能量，那就是他要的。可是对我们来说，基督是我们的救主，他是我们的房角石，他是那个基石，没有他，这个殿是不能被建立起来的。保罗说到，不止耶稣基督是房角石，而且我们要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使徒跟先知的根基，这节经文有很多的解释。有人说，在今天的教会也要有使徒跟先知这样的角色，不是只有大鹏传道、庄牧师、淑华传道这样子，要有一个叫某某使徒的，杨使徒、张先知、童使徒，要有这样的角色在的。有些教会他们是这样子在看这段经文的，而且这样的使徒跟先知有特别的权柄跟身份地位，他们也是极度的被尊崇的。但在我们的这个体系跟教会里面，我们看这段经文比较是使徒和先知的功能跟神所赋予的一个这样的恩赐，是应当运行在教会当中的。使徒是见证耶稣的人，使徒是创建教会的人，使徒是十二位亲自跟随耶稣的人，他们亲眼看过、亲耳听过、亲手摸过。最起初的使徒、先知是把神的心意释放在神的百姓当中的。在旧约里面，先知不是未卜先知，不是算命，先知是把神的心意带在神的百姓当中的。所以你看旧约的先知很喜欢，就是把神的话带到，然后怎么样，多数都在骂人的，说以色列啊，你们怎样怎样，你们完了，你们接下来会怎样怎样，所以常常都不受欢迎。先知跟使徒，当这样的恩赐跟功能运行在教会的时候，很多时候就是在教导当中、在传讲当中、在小组的分享当中，我们也把神的心意释放在当中，我们也把我们对耶稣的认识跟见证释放在当中。我们不敢说我是杨使徒，我是杨先知，但神在我这个位份上，把神的心意、把对耶稣的见证、教导、传讲、释放在弟兄姐妹当中。而弟兄姐妹们，而我们听者、而我们跟从者，要对所听见的有顺从、有谦卑的聆听。很多时候我觉得这是很难的事情。我今天不是讲我，我记得有一次庄牧师他来教会，他祷告，他特别为讲坛来祷告。他祷告神，神啊，求你从这个讲坛可以发出你的命令，可以发出你对神的百姓的心意。今天其实不只是大鹏传道或者谁，但是当在这个上面来分享传讲的时候，我们能够聆听吗？我们能够用谦卑的心来领受并且回应吗？当一个神的教会被建立起来，是这样子的，在邻里互动的时候，这个根基就稳固，这个神的殿才能被建造。我很喜欢在Bill Johnson 牧师伯特利教会他所教导的一个真理，他说尊荣的文化，首先他弟兄姐妹彼此尊荣。如果我们看见人的生命里面是上帝的形象，我们就可以学习彼此尊荣。另外他要尊荣权柄，即使在一个小组里面的小组长，神都设立他对我们的生命来说话，你容许神让某人对你的生命来说话吗？很多时候我们觉得他年纪比我小，他经验比我差，而且他讲的话不好听啊，那个背后是骄傲，你能够承认吗？我自己是这样哦，我做基督徒这么多年，我都要跟这个东西来对抗。我不只是讲者，我常常也是听众，尤其我们这种讲久的人，
我们也特别的会批判在台上讲的人。神很多时候教我，你那个东西叫骄傲。我们的生命的骄傲要被对付，我们才能真实的对神跟神所设立的权柄有尊荣跟顺从，那是谦卑的回应。其实你不是在回应那个人，这个讲台没有什么了不起，站在上面的人没什么了不起，但是你是在尊荣顺从他背后的那一位神。当我们愿意这样子的时候，有这个根基，使徒、先知、耶稣基督、神的殿就被稳固的建立。第二十一节说到，各房联络得合适，渐渐成为主的圣殿，渐渐成为主的圣殿，被建造起来。所以这是一个过程，保罗说是渐渐被建造，这是一个过程。如果教会不完美，那是因为我们还在一个过程里，那是因为我们还在一个建造的过程里。但是当教会被建造的时候，至终就成为神的殿，有圣灵居住在当中。最后一节二十二节，有一次我在祷告的时候，神让我明白一件事情。我们常常为教会祷告，特别去年我们在跑这个垒包的这个系统课程的时候，其实我们最终希望教给弟兄姐妹的不是关于圣经的知识，我们希望教给弟兄姐妹的是可以去敏锐圣灵的工作，在我们生命里的工作，以致我们可以与圣灵同行，与圣灵同工。但我发现跑过了一轮之后，好像我们还是很难 touch 到那个核心。我就跟神祷告说，神啊，在你的教会，使徒的教会都有神迹，今天的教会都有神迹，加州的伯特利教会都有神迹，隔壁的金奇教会，我们去参加特会的时候，就会感觉圣灵的工作很自由，好像水流一样在运行。没有方言的人都有方言，没有预言的人都有预言，没有图画的人都有图像。我真的这样感觉。我就问神，为什么？是祷告不够吗？我就更多为教会祷告，有神迹，有圣灵的工作，有圣灵的浇灌，有五旬节圣灵的复兴。有一天我祷告的时候，神告诉我，神说这里还没有成为一个圣灵的居所，圣灵的运行被拦阻了，被人的心来拦阻了。以前我都不信这一套，以前我觉得那个教会什么有恩高，我们的教会没恩高吗？都一位上帝啊，都一位耶稣啊，都一位圣灵啊，为什么那个教会有恩高，这个教会没有恩高？我以前不信这个的。可是有一天神就告诉我，没错啊，那个教会耶稣跟你的耶稣一样，那个教会圣灵跟你的圣灵一样，可是那个教会的会众跟你的会众不一样。那个教会神说他是圣灵的居所，因为他们大部分的弟兄姐妹尊主为大，神的国在他们这个群体彰显，有神的主权，都顺服。那个教会像家一样彼此相爱，那个家有大人，所以他们成为圣灵的居所，圣灵乐意居住在当中，圣灵很自由很自在的运行，很容易的有神迹有奇事，很容易的有见证有恩典，很容易的有医治有释放。有一次我在祷告的时候，神让我明白这样的道理。我相信神还在带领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建造，我们要成为神的国，我们要成为神的家，我们要彰显基督的荣耀，成为神的殿，好不好？可以请敬拜团上来，我们一起来回应上帝。就像我刚刚说的，以前我都会祷告，我说圣灵啊，求你在我们的教会很多的工作，圣灵的恩赐可以彰显在这个当中，有预言，有异象，有神迹，有奇事，有医治，有释放。我说圣灵啊，圣经说你是把神的爱厚厚的浇灌下来的，求你把神的爱浇灌在我们当中，这里每一个弟兄姐妹都很深刻的感受到神的爱。我说圣灵啊，我祷告你，你自由的运行。圣经说圣灵是带领我们进入真理的。我说神啊，我常常祷告，我常常讲道的时候，我发现弟兄姐妹都茫然啊，两眼无神，他们都听不懂啊，一定是我讲的不好。
但一定也是他们的耳朵盖起来了。圣灵是带领我们进入真理的，我就祷告圣灵啊，带领我们都进入到你的真理里面。那真理好宝贵，你的话语好甘甜啊，好多好多圣灵的工作，我都这样跟神祷告。我说神啊，你的灵可以参透属天的奥秘啊。哥林多前书那边说到，圣灵把属天的事情都参透了，然后告诉我们。我说神啊，我们也要明白属天的奥秘，好奇妙啊。但是就像我刚刚说的，神就告诉我，那我们好不好先来建造，这里要成为神的殿，这里要成为圣灵的居所。在那之前，有没有基督的主权在我们的生命里？在那之前，家里有没有大人？有没有天父？有没有对天父的爱的回应？在那之前，有没有彼此先做家人？神告诉我，他的殿的华美，不在乎空间有多大，不在乎坪数有多多，也不在乎我们的楼层，也不在乎我们的地段，更不在乎我们的设备。我们非常的普通，但神说他殿的华美就在于一块一块我们这些被建造的。彼得前书这边说到，我们来到主的面前，每一个人都是那个建材，都是那块石头，都是活的，都被建造成圣灵的殿、圣灵的宫、圣灵的居所。神要我们这样子来建造。好吧，我们一起，我们起立，我们来唱这首诗歌，感谢我们的救主。感谢我的救主，谢谢你救赎我，救我脱离那灰暗日子。哈利路亚，阿门。哈利路亚，阿门。爱我的救主，我要永远跟随你。感谢我们的救主，感谢我的救主，谢谢你救赎我，救我脱离那灰暗日子。哈利路亚，阿门。哈利路亚，阿门。爱我的救主，我要永远跟随你。若不是你的爱临到我里面，我甚至我还活在罪恶中。因着你的爱改变我的心，我重新得着生命。你爱若不是你，若不是你的爱临到我里面，我甚至我还活在罪恶中。因着你的爱改变我的心，我重新得着生命。你当保罗在以弗所的时候，他跟以弗所的教会跟弟兄姐妹在分享这段话的时候，他知道这些弟兄姐妹不是不明白什么叫神的殿。对犹太人来说，他们有希律的殿是那么的华美，对以弗所的外邦人来说，他们有雅典米女神那么宏伟的一个寺庙。可是保罗要说的是，这些殿你们都知道，你们都看见，但这些殿是人手所造的，他们只有外形，他们没有实质，他们没有神的荣耀在当中，他们没有圣灵居住在里面。保罗说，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都是活石，我们被建造成神的殿。你要只有那外表吗？还是你要有圣灵居住在那当中呢？
以前犹太拉比他们有流传一个故事，有两位兄弟，他们非常的相爱，哥哥没有结婚，单身一人，弟弟结婚了，有一个很大的家族，有很多的家人要供养。他们每天下田去工作，到了晚上，他们把他们的收成带回仓库里去。哥哥晚上的时候就想到，弟弟一家人口这么多，他们怕吃不够。哥哥每天半夜的时候，就从仓库里面搬了自己的稻谷，偷偷地放进弟弟的仓库里面。弟弟晚上的时候想到，哥哥自己一个人很孤单，万一有一天他老了，没有人可以照顾他，没有人可以奉养他，他不能工作了怎么办？所以弟弟也想到，他就每天半夜从自己的仓库里面搬了谷物到哥哥的仓库，偷偷地放在里面。有一天半夜的时候，他们兄弟遇着了彼此，他们为彼此的举动深深地感动，他们彼此拥抱，他们流下了泪水，他们有兄弟的情爱里面坚定。上帝也看见了这一整个过程。上帝说，这是人与人之间以爱相聚的地方，我的圣殿要盖在这个地方。哥哥跟弟弟都有一份从神而来的爱，他们愿意顺服，他们愿意舍己，他们不是拥有很多，他们愿意付出，他们让基督在他们的生命掌权作王，以致他们像真实的家人彼此相爱。一个尊主为大的地方，一个以爱相遇的地方，就是神的殿的所在，就是圣灵的居所。我相信神透过这样一段话，要帮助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把神的殿、把神的家、把神的国稳固地建造起来。这里有神的荣耀，这里有圣灵的同在，这里有神满满的爱。我们再把这首诗歌我们再唱一次好不好？